CleanEyes 医疗级皮肤疗程，无修复，无敏感，无排斥。Seal Infusion 的疗程除了可以达到深层洁净和去除角质的功效，还可以把黑头粉刺通通都吸出来。做完了疗程之后，肌肤将会拥有78%的饱满度。接下来呢，就会进行 PRP 疗程。这个疗程仅仅只是利用我们血清里的生长因子，去促进我们皮肤的胶原蛋白、弹性纤维和细胞再生哦。最后敷上一个保湿面膜就 OK 啦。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来到我们的 CleanEyes。